不过都不能抢先打破僵局。新加坡球员陈景龙在第40分钟时不满意泰国裁判的判决，结果换来红卡的下场。大马队在下半场第64分钟终于通过候补进场的 Shukur Adan 先把头筹，第82分钟我国射脚 Ahmad Rizal 锦上添花，让国家队以2-0获胜。接下来在本星期六，国家队将同英格兰超级联赛球队诺维兹士队在布格加六国家体育场进行一场友谊赛。在美国加州举行的奥运会游泳